云宽，我知道你们之间因为曼芝的事情很不愉快，但是恨是不能解决问题的。我相信天底下还会有其他好的女孩子值得你为她付出真心的。也许吧，可是我现在心里放不下任何人，任何人的好意我都心领了。小薇，你是个好女孩，总有一天你会找到一个全心为你付出的男人。秦娟，你在搞什么呀？这音乐母带是不能带出公司的，你这样会害死我的。不会啦，这家录音室我很熟的，他们不会说出去的。不行，汪倩已经下令不做这张片子了，你干嘛要背着他配唱啊？你不说清楚我不会帮你的。我就是要让汪姐听到所有配唱好的歌啊，否则她不会知道这张专辑是多有市场。冠明老师，你就帮帮我嘛。好了，拜托你相信我，绝对不会有事的，你相信我。不对，你是不是闯什么祸了？这莫言到底是谁啊？你又找那纪委写歌啊？你自己说是不是很有市场嘛？你怎么还去惹那个任云宽呀？他这人反复的很，曼芝就被他做毁了，你还去找纪委写歌，这事儿我不行。哎，冠明老师，我求你了，就剩两首歌了，你帮我录完，我不会出卖你的，到时候我一定有办法说服汪姐让我出片的。好了，我们走了，去录音吧，走了走了。这事与我无关啊。怎么样都不能出，为什么？你不怕被告，我还怕呢。哎，我说你怎么就学不乖啊？我真的是不明白，你为什么要帮纪委？是想跟他假戏真做？你不是不知道，纪委和任云宽是死对头。你这么瞎闹，想把你前两张唱片挣的钱全部赔光啊？这个纪委也是。明明知道自己有约在任云宽的手里嘛，简直是莫名其妙。汪姐，你别那么凶嘛，事先没有告诉你是我不对，可是你也听过那歌了，你自己也说能大卖的，到时候我又是公司的摇钱树了，这么一点小事都搞不定，你再去跟任云宽说嘛，他比较会听你的。你见过他了？我已经是被他们警告过的，你让我这么明知故犯，你想害我呀？我告诉你，现在除了任云宽同意，否则没有任何办法。你知道能影响任云宽的只有一个人，这个人不是你，也不是我。你现在做都是白搭的，枉费时间。好了，我要去办公室了。汪姐，汪姐，你听我说嘛，喂。公司在去年拟定的今年发展计划中，包括收购录音间、成音工作室、特殊音效工作室，结合成一次构筑的录音中心计划，正在一步一步实行中。我们已经买下了全上海最佳的录音间，下个月就签约。至于点胶的工作呢，我看交给冠名吧。这几天你安排个时间带几位技术人员到录音间去点收一下。好，我会抽时间办的。我们公司虽然扩大规模，把投资转到录音中心去，但我们公司命脉的源头唱片发行依然是经营的主力。汪总监啊，
上回你提出的梁晴轩转型计划大家都非常满意，怎么样了？可以如期发片吗？应该没问题，还有一点技术问题要解决，我想不会影响发片时间。这对于汪总监来说应该没有什么难度，各位同仁多加把劲，前面的亏损我们要通过发行几张好片子来努力补回了。是，江总。秦轩，这么急找我什么事啊？我们长话短说吧，你到底想不想帮纪委？我以为我们帮的是同一个人，不是吗？是啊，我是一心想要帮他的，谁知道又搞砸了。到底什么事啊？就任云宽知道我找纪委帮我写歌的事了，现在事情搞大了，纪委的歌可能不能发表，我的转型计划也泡汤了。纪委帮你写歌？莫言就是纪委。莫言就是纪委。我都不知道，云宽怎么会知道呢？我哪知道啊，我以为我已经做到神不知鬼不觉了，没想到那任云宽他这么大本事，挖出了这件事他还去警告王姐，现在公司会压住这张片子。那纪委知道了吗？这对他打击一定很大。可是我还没告诉他，